打开的状态是这样的，但是我们用这只手挡住，观众就会以为我们真的完全打开了，然后再给它上面的给它翻下来。好，如果你有钱的话，跟着我一起做。好，然后所以说这个时候我们需要再次给它打开，全部打开之后，它就会是这个状态。对，就是这个状态。好，所以说其实它就是这个状态，哎，像这样的。好，但是你会发现这样的话可能会被看到。对，所以说我们在整理的时候需要把后面这个